驾驶的几天理想 L9， 今天的视频里跟大家聊一聊这辆新车。今天这个视频我依然想从三个方面跟大家分享我的感受，分别是驾驶体验、智能体验和舒适体验。我们先说驾驶，驾驶第一环节先说脚感，也就是油门和刹车。理想 L9 的油门是我非常喜欢的油门，它的线性感，这种电动车线性感非常出色，你可以通过非常敏锐的加力或者抬脚去控制它速度精准的变化。至于刹车部分，这个和理想 ONE 很像，我相信理想 ONE 的老车主一定比较熟悉，就它的刹车呢，前40%左右会比较松，会比较灵活一点，然后50%之后呢，就是比较紧一点。所以如果我刚上手的时候，我会有一点点这种点头感，就是因为它很灵敏嘛。但是我现在开一段时间之后，我基本已经不会有这种感觉了。到后50%-60%左右是比较紧的，因此如果你要急刹车，就需要一个比较大的力。L9 配备空气悬挂，你可以自己调节空气悬挂的高度。我真实的感受就是减震效果要比理想 ONE 提升非常多，颠簸路段左右摇摆的幅度明显减小，过减速带我几乎就完全没有任何可抱怨的，非常舒适的一个减震感受。方向盘非常轻，我日常在行车的时候基本都是舒适模式。需要说明，理想 L9 这辆车它非常的长，达到了5.2米，其实这辆车并没有很宽啊，不到2米的一个宽度，但是确实很长，5米。因此如果你在路口掉头的时候，虽然说方向盘很轻，但是你还是需要多打一把啊，迎接来来往往车辆的目光。大家现在看到的画面就是我实际路口掉头的这样一个画面，基本还是要扭着 L9 的这个大长屁股打一把方向盘，毕竟它的尺寸就摆在那儿。但是我也必须要说，这我坐在车里开车的样子有点好看呢。我还测试了对向是两条路的掉头，那如果对向有两条路， L9 是几乎啊勉勉强强的一把是可以打过来的。就理想 ONE 的时候，在开之前我其实对大车特别恐惧，我就想这么大的车会不会开起来要比小车累很多或者麻烦很多，去哪儿都特不方便。但是我必须要说，理想 ONE 和理想 L9 完全打消了我对于大车这种驾驶的顾虑，就是它的这个360度全息影像以及它周身的这个雷达不可能撞上，真的，就你只要不把油门当刹车，你不可能撞上，它会从360度各个方向去提醒你这里要距离多近了，那里距离多近了，从而保证你即使是一个很大的车也不会去撞上身边的障碍物。它就好像是一个灵活的小胖子，你一开始以为这个车会不会很笨拙，但你开上之后你会发现很灵巧。所以我在驾驶上的一个很重要的反馈，就是给很多没有开过这种大尺寸车型同学的反馈，就是不要害怕大车，大车其实很好开。第二的反馈就是这个车真的很长，我们刚才提到的它很好开是指你不用担心周围的障碍物，但是必须要说遇到是比较狭窄的这种路段，或者是停车场前后都停满了车，那你在驾驶理想 L9 的时候确实要比普通的小车要更仔细的进行调整，需要更多的闪转腾挪，尤其是什么，尤其是比如说停在那个路当中间，或者说地下停车场的当中间，你往那一斜，然后前边过来一个车，后边过来一个车，给你夹在中间，然后你这时候呢一把还倒不过来，或者一把还停不进去，你得转方向盘，转方向盘，对面的这个两方的司机啊对你就行那个注目礼，在这种情况下就座椅通风的价值就起到了，不然它真出汗啊。所以我对于理想 L9 它这个体积驾驶的总结，就这是一辆操控感非常精准的车，它不会像你想象的那么笨拙，但是它确实是一辆尺寸很大，尤其是车长很长的车，在对于狭窄路段或者说比较狭窄的空间里停车的时间要更多一些。最后一个关于驾驶的部分，我来说说油还是电啊。开理想不管是 ONE 还是 L9 有一个非常明显的感受，就是开这辆车的时候我从来没有产生过里程焦虑。就我此前也试驾过小鹏，也开过特斯拉，那些纯电的车呢，我在上车之前会不自觉的看一眼剩余的电量，就比如说如果低于40%，浅浅的在心里算一下这40%够不够，因为我都市区开嘛，它肯定是够的，但是够的前提下呢我也会去计算一下，这就是真的是用电的一个很微妙的心理。但是用开 L9 或者开之前的理想 ONE， 因为增程式的，我没有一次上车去关注剩余电量，因为电不够了就用油补嘛。我自己其实始终觉得纯电还是增程对用户来说并没有绝对的优劣之分，他们都有自己很擅长的场景，比如说对于北方
冬天比较寒冷，那你使用纯电，它的旅程就是会打折。如果你开的稍微长一点，你就会去担心它这个电量。但是在南方，纯电它所省的钱，包括保养省的钱，低于油车或者增程车的。纯电它的价格确实要更便宜，但是如果你真的要开长途，那你排队等充电桩，你那个时间成本也是钱啊。增程呢，我认为现在一个点它肯定是落后于纯电的，就是电是完全的清洁能源或者是可再生能源，这个对于现在我们的地球来说还是更加重要啊。 L9 官方给的纯电续航大概是200公里，我自己认为这200公里其实日常啊你使用肯定是够用了，市区跑肯定是够用了。我对电耗和油耗进行了测试，其中使用纯电模式充到 86%， 系统预测还能跑154公里。实测跑了一段22公里的路线之后，全程开启空调，出发的时候剩余150公里，到达目的地之后剩余131公里，实际消耗19公里。所以日常市区开的话，就算从 90% 开到剩余 20% 的电量，那 70% 的这个电如果我没算错的话，大概能开125公里左右。油耗实测，全程混动模式，前半程30分钟是市区驾驶，平均油耗 9.6 升、9.5 升。前半段我的空调设置的是20度，但是开到一半有点冷，我又改成了24度。后30分钟呢，高速驾驶，经历了1小时04分钟的驾驶，现在还车来了，还车。但是我们看一下，这1小时04分钟。油耗是7.5升。我建议选择这辆车最好你家里是有充电桩，这样你每天回去就把充电桩一插上，每天早上都满电出行。这种情况下，即使你开理想 L9， 你也不用去耗油。然后你真要是开长途的时候，你再加箱油，然后准备跑油，这样你既能做到省电，又能够做到没有里程焦虑。第二个部分，我们来聊一聊智能的体验。这一次一上车，你就会发现理想把之前理想 ONE 上的那个三连屏取消，然后改成了两块巨大的15.7英寸、16:9的 OLED 大屏。如果从纯美观度上来说，我自己会觉得理想 ONE 的那个三连屏比 L9 这个更好看。但是从实用角度来说，我这使用了几天嘛，我发现理想 L9 这两块大屏幕实用度非常非常高。如果你看过我之前拍理想 ONE 的那个视频，你会记得我当时说，在方向盘后面那块屏幕，我日常驾驶的时候几乎不会去看那个屏幕上的信息。所以大家看，理想 L9 把后边那个屏幕给取消了，我和理想的设计师我们想到一块儿去了。理想 ONE 的那个视频里呢，我也提到副驾那个屏幕虽然说美观度也不错，但是如果播放电影的时候，那个看起来就太小了，就那个副驾生生练出一双那个千里眼。所以我们看这一次副驾换成了一块15.7英寸巨大的屏幕。当然这两个改动可跟我没什么关系啊，我可没暗示大家说我才是理想背后真正的掌舵人。它是以卡片形式存在，首先在这里有一个车辆的状态卡片，然后在这里有一个地图卡片，你可以点开，流畅度我觉得还是很好的。这是一个车辆状态的卡片，显示你的胎压、油耗、电耗。在这里有一个天气预报的卡片，这里有一个副驾播放视频的卡片。左侧这一栏呢，你可以理解为这是 dock 栏，常用的一些应用，比如说直接点击进入导航，比如说直接点击就进入音乐。然后比如说在这里是查看整个车辆的一个摄像头表现，只有一个动态，能看到吧。在显示过程中呢，你可以选择这个是白色的背景或者是深色的背景。本身它两块都是 OLED 屏幕，所以在显示黑色的这个效果的时候效果非常的好。这个位置就有一点点像我们手机的控制中心，它有一些便捷的快捷的小功能。副驾驶对应的屏幕素质和中控屏幕完全相同，从我的使用体验来说就更接近于一个视频平板了。这是我的 MacBook Air， 这是13.6寸的屏幕，大家可以对比一下大小，能看出大小了吧。它下方呢就是安装的几个应用，在这儿你可以调节声音Earth， 哦，在这可以调亮度，现在是最大亮度，大家可以看一下，看到了吗？这是在线的 5G， 通过 5G。 然后它退出的逻辑呢和我们 iPad 是反着的，它是这样往下滑，看到了吗？至于方向盘之后的这块屏幕被拿掉之后呢，它其实是分成了两个部分，一部分是放在了方向盘上，方向盘上会显示你的时速，显示你的现在使用的是纯电模式还是混动模式，另一部分被集成到了主驾前边的这个抬头显示。方向盘上的这个屏幕信息我日常几乎不会去看，至于这个抬头显示，我必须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我第一次开具有抬头显示的车，好好体验了一下。这抬头显示呢，它其实就利用你主驾前边就有一个小小的投影，
去投射到这个挡风玻璃上，然后利用挡风玻璃这个夹角把一些信息投射到主驾驶正前方，这个信息只有主驾驶能看到，其他人是看不到的。理想的这个抬头显示中呢，首先增加了时速，右侧我非常非常喜欢的加入了一个对应道路限速的功能，这功能我之前在很多视频里我已经分享过我的感受了，我非常喜欢这个限速，就无论你在开任何的路段，不管是高速还是环路还是日常小区里的路，都可以把这个限速给你显示的非常清晰，让我知道时刻知道我应该以什么样的速度去行进。然后至于左侧呢，放了一个小小的导航地图，但是我说实话这个小小导航地图我用的非常少，有两个原因，一个是本身显示的面积很小，我右侧右前方就有一块 15.7 英寸16:9的超大屏幕超炫酷的导航，我没有道理我去看那个小屏幕那个导航。哇，这个还有夕阳，大家看到了吗？第二就是那个小屏幕导航呢，那有一些路段里那个白色就交交叉叉那个路口就不那么容易去识别，所以有的时候你还需要眯眼去想这该怎么走，有这个功夫我看一眼瞄一眼这右前方大屏完全解决了。顺便我也说一下这个辅助驾驶，这应该是我第一次长时间使用辅助驾驶，开启的方法就是你发现你的抬头显示上那个 NOA 那个标志亮起，就说明这个路段支持辅助驾驶了，然后这个时候你只需要去下拨两下挡杆，跟特斯拉那个方式很像，现在都是由它自己在控制，包括油门包括方向盘。三个我很喜欢的点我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之前我有朋友他是开特斯拉，跟我说开这个辅助驾驶功能开高速很轻松，我一直不理解为什么开高速轻松，这次才知道你开高速的时候就可以把脚拿下来嘛，就不用踩油门了，而且它可以时刻保持在那个限速的最高速，比如说这条路它限速120， L9 就可以始终以120这个速度去驾驶，这个就真的脚很轻松。就我觉得它有一点特别好的，就是如果这要到限速120，它就会卡在120来开，就你这样脚踩的其实要控制120，一直控制120还有点累，对不对？但是机器控制它就可以保持匀速。如果遇到测速路段，这 L9 呢它会适当的稍微调慢一点点速度，给测速的摄像头一些面子。哎，又有一个非常非常缓和的限速，但这个前车减速是为什么？哦，因为限速了，道路限速到80了。哦，这个好棒啊。第二个体验就是在高速的时候它可以完全自动变道加速超车，这个我之前从来没有体验过，感觉非常好。就是如果前面有一个车一直开得比较慢，然后比如说左前方是一个空的超车道是空的，它就会自己打方向盘，然后自己开转向灯，然后自己加速超过去。哇，这个体验真的非常的棒，我这是第一次体验啊，大家不要嫌弃我没见过世面。看，他自己来检测变道，所以我之前一直不理解。哎，你看他又超车了，他检测了一下后方的来车，因为他觉得前方这个小车开得有点慢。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限速90，他就开满90。第三个我非常喜欢的想跟大家分享的点，就是当我们在开启辅助驾驶的时候，或者开启这个车道保持的时候，如果从你的侧方有一个车加塞加到你前方，或者超车加到你前方了，它会瞬间扫描到这个车，然后用一个非常平缓的速度去减速，给前面那车留出空间。智能体验的部分，最后我就跟大家聊一聊这次这块争议非常大的，对不对？讨论度非常多的这个中控大屏。我看到理想发布这辆车之后，网上有非常多的讨论，说很担心自己的孩子坐在第二排，然后看这个大屏伤眼睛，说就因为这个，我更不可能选择 L9 了。我其实非常能理解作为父母对孩子视力的这个担心。我自己测试了一下，以我这个角度，因为我没有办法缩小成小孩，我自己的这个角度来看，因为本身理想的这个空气悬挂车会比较稳，所以日常在驾驶的过程中看这块屏幕并不会产生这种很颠簸很产生视疲劳的这种感受。如果大家真觉得这块大屏幕没有用，你怕伤害孩子的这个眼睛，你就关上，对不对？它有开关啊，你就给它关上就好了。理想同学，下午好。关闭二排屏幕，即将为你收起后舱娱乐屏。实际使用上，我先说优点啊，这块屏幕的显示效果非常出色，就刚才我们提到 OLED，
它显示黑色的时候它能纯黑，这个对比度效果非常棒，而且它的屏幕非常的大，就是你二排还是三排用户看这块屏幕几乎都可以无差别的不影响的使用。这次 L9 它是号称搭载了 7.3.4， 如果你坐在第一排，那么中置声音在这个位置，就是电影里的人声是从这里发出，如果你坐在二三排，那么中置声音呢是从二排屏幕两侧这个位置发出声音，从而给二三排一个更清晰响亮的人声表现。所以 L9 相当于给两个座舱提供了两套中置扬声器，其他的扬声器是全车共用，左右声道分别是这个和这个，在前排座椅门上，左右环绕声道则在二排座椅门上，左右后置环绕声道则是在第三排的左侧和右侧。至于 7.3.4 这个点三则是三个低音炮，其实常规配置只需要一个低音炮，但是为了给全车乘客都提供一个出色的声音表现， L9 配备了三枚低音炮，分别在主驾的门上、副驾门上以及车尾。这个低音炮效果很猛啊，大家看开启之后我拍摄这个设备震的直火，这个低音炮效果非常好。至于 7.3.4 里这个四则是四枚天空声道，分别在第一排和第二排的顶部，如果电影中出现飞机从头顶掠过的场景，你就能感受到从头顶传过的一个声音。我自己在体验的过程中被这个后置环绕声给惊艳到了。他们这行现在竞争那么激烈啊！别说废话，赶紧我打印车贴冰箱上去，回头照着菜谱做。大家注意这个声音啊，它关门的声音，注意这儿。如果你在跟我一样在 L9 里，你会发现它关门的声音是从这个后方的环绕声场传递过来的。这种环绕感我之前除了在电影院，因为我家里没有家庭影院啊，我在其他地方没有感受到过。大家如果去试驾就可以到这个是送你一朵小红花的第40分钟45秒左右去看一看这段视频，就感受一下声音从你的右后方去真实模拟那个关门的声音到底有多棒。我再说一下我不太喜欢这个 L9 这个中控大屏的一个体验，就是它的这个手势操作。这个手势操作呢很炫酷啊，其实这个功能是被理想放在实验室里，其实就是一个没有很成熟的一个功能，就很适合在可能汽车销售的时候给客户展示，但是日常使用的时候呢操作的精准度还不是很高。伸出小手之后呢，它是通过结构光，就是跟 iPhone 的那个前置镜头一样，来捕捉有一个像小光标，然后你小光标一旦握住就可以进行拖拽，我把这个光标就悬停在这里，我捏，比如说我现在捏住，大家看出现了一个小对话框，对吧？往这边拖，捏住，前后，这就是增加音量和加减音量。使用了两三天的时间吧，还是容易出错。我相信对于绝大部分用户，当一个操作我使用两三次出现问题或者出现不精准的时候，我对它的这个认可度就会下降，那接下来我可能就不会再使用这个功能了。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我认为 L9 是不是应该，或者下一款车的时候是不是应该再配一个小遥控器，就你不需要搞得多炫酷遥控器，你就遥控器支持上下左右14键，然后可以支持调节音量，够了，全车都可以自由的去切换。它不是一个客厅吗，对吧？主打不是一个移动的客厅吗？你客厅能没有遥控器吗？遥控器和电视是客厅的灵魂呢。这个功能目前还是实验室功能，它默认是关闭的，大家可以直接用手去像平板一样去点那个屏幕，用手触控操作还是很稳定的。最后一个环节我来说说这辆车的舒适性。我自己是很喜欢 SUV 的，因为我认为它整个坐姿会更舒适，整个人会更伸展，然后距离空间感也更广一点，视野会更好一些，所以我很喜欢坐在 L9 的这个主驾驶这个位置来开车。但是也是因人而异，比如说像我爸，我跟他安利过好多次理想，但是我爸呢他就喜欢坐轿车，他还明确跟我说过，说他觉得坐得越低他觉得越舒服，他那视野他说越低啊越舒服。所以这个部分就是因人而异，大家自己选择。L9 的前后天窗都有遮阳帘，就你可以通过手势快捷打开关闭。我自己也挑了一个大下午然后打开遮阳帘体验了一下，确实能够理解之前看特斯拉用户反馈说晒头顶的这个吐槽。这个部分 L9 支持电动的自动遮阳帘就很贴心了，在这个位置加入了一个红外传感器，可以识别人的手势。理想同学，主驾你好，打开那个副驾车窗正在向下，理想同学来了，关闭这个，
正在关闭前遮阳帘，注意哦。L9 呢是支持第一排和第二排的座椅通风和座椅按摩的，我也是第一次体验座椅通风，就我之前就担心座椅通风会不会是像一个空调一样一直吹你后背，然后给你后背吹得特冰凉，这点对于很多对吧咱们的用户来说他们不习惯，后来我自己做了一下我才发现，哦，原来座椅通风它不是向外吹风，它是向里吸风，就用我们的传统的成语概括，就是倒吸一口凉气。大家注意啊，我把这张纸放在这儿，你会发现这张纸并没有被吹起来，它是吸风不是吹风。座椅按摩呢这一次是支持了第一排和第二排的四个座椅，第三排就不支持了。我自己感受这个座椅按摩要比之前理想 ONE 的那个座椅按摩力度就力道大了很多，之前理想 ONE 的那个座椅按摩呢就感觉好像是一个还不太熟悉流程的新手小姐姐给你按就随便按，这一次理想 L9 就好像一个那个经验丰富那个按摩大妈啊就那种感觉。我在开理想 L9 这几天我有一个非常喜欢的场景，就是把车停在比如说停车场啊，或者把车比如停在这种这地下车库啊，然后就打开这个大屏幕，随便找个电视剧或者电影在这看，拿出我的 Switch 知道吗，就你边玩 Switch 边把电影或者说这个电视作为一个背景音，哇这个感觉特别的放松。我跟大家说，这边踢着足球，这边就听着电影有意思就抬头看一眼的电影，然后开启座椅按摩，然后座椅往后那么一躺，哎呀这个感觉真的特别特别的好。其实二排的这个屏幕啊它并不是小朋友专属，并不是说就只给小朋友看动画片，小朋友不看的话这屏幕就浪费了，不是，它就像你们家客厅的电视一样，是属于你们家每一个人的。比如说爸爸妈妈带着孩子去美术课呀画画课呀音乐课呀，把孩子送去上课之后，你不家长要在那等吗，你要不想逛商场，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回到车里拿出你的 Switch 或者拿出你的手机边玩游戏边用它去看一个电影，这不比你在商场里干坐着要舒服多了吗？长白与顾廷烨交好多年，最是知道他的品行，他都说此人靠得住呢，那亲哥哥总不会害亲妹妹吧。而且有个小细节，就是理想 L9 它这台车内置了移动联通两张 5G 数据卡，如果你所到的这个商场地下停车场移动信号不是很好，它就会自动切换到联通然后给你看视频。比如说我们家地下车库，我们家是联通信号不好，它就自动切换到移动然后也可以流畅的看视频。但是你要是恰好给你家孩子报考报那个班停车场联通信号也不好移动信号也不好，那下次就长长记性啊，选一个有信号的地方再给孩子报班。在这儿不是有一个冰箱吗，对吧，但它这冰箱呢实际上是可以你选择制冷也可以选择制热，制冷的话最低是零度，制热的话最高是50度。然后我自己买了这个麦当劳。现在露营不是特别火吗，但是一定有那些不太愿意去露营地做饭，因为还要收拾还要洗碗嫌麻烦的同学，那就可以像我一样出发之前买点麦当劳肯德基然后放在这个冰箱里。我感受一下，哇，有点打开那宝藏盒的感觉，放在这里让它给我加热。现在时间是上午11:20，我们打开，哦是热的，哦可以可以啊，同学们让大家感受到它是热的对不对，我特意作为一个数码博主我特意把测温枪带来了，当当，我们看一下这个鸡块多少，38.5度，39度，这个我觉得很棒啊。没有刚炸出来那么脆的，这是必须要说的。我咱们再看看这个汉堡啊，37.7度，看到了吗，同学们？这个温度就是刚刚好，我跟大家说。还有个麦辣鸡翅，我看一下鸡翅的温度。鸡翅在最下方，所以可能它的温度啊，有一点点没有上面的高。L9 这个冰箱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即使你离开车，冰箱依然可以具有保温的功能，所以就不存在说我可能去哪玩完了回来这个冰箱里边升温了或者降温了。最后一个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体验就是这一次的第三排哦，大家如果看我理想 ONE 的那个体验你就知道，理想 ONE 如果第一排第二排坐人之后，第三排即使坐下人那个空间也非常的狭窄，这一次 L9 它的长度增加了30厘米，就5:2的车长，可以说就牺牲了停车的一定的便捷性，换来了全车的舒适空间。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二排的舒适空间，现在还没有放到最后，给它放到最后。二排我身高是1.82米，大概距离前座有2拳左右这个距离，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我头顶距离这个车顶的距离还挺宽的，如果我靠到这种程度
就非常舒适了。就是我现在距离车顶的距离大概这得有这么距离吧，就我也不知道这多高。然后这个位置有一个手撑，你可以放在下边，然后这边手撑在这边。现在第三排肯定是坐不下去了，因为我这个座椅已经调到最往后了。我现在把这个座椅稍微往前，大家看一下，哎，大概这样一拳左右的距离。然后我们去探索一下第三排。第三排它这个位置其实还是要高出一截的，跟理想 ONE 是一样的。这是第二排的座椅，我现在坐在第三排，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一拳的距离，看到了吗？我现在的距离第三排就比较窄了。然后我如果按这个按钮往后掰，哎哎，现在这个距离就比刚才一拳宽敞了很多。这个要比之前的理想 ONE最大的一个提升就是第三排的舒适性。而且大家看一下，第三排的窗户也要比之前理想 ONE 那个变大了很多。然后下方这个位置是座椅加热，这个位置是一个独立的 USB-C 充电，这个位置有一个水杯槽。然后这是第三排，你也有一个独立的麦克风，就可以呼叫理想。大家可以感受一下我在第三排的这空间。这是在第二排腿距离前座还有一拳一拳的这个距离的时候。好了，我总结一下，理想 L9 我认为是一辆定位无比清晰的用户，它的目标人群就是奶爸用户或者家庭用户，它甚至为了满足这部分用户的需求，让其他所有用户的需求都往后稍了稍。所以在我看来，它的优点就是它的缺点，它的长处就是它的不足。更长的车长带来了驾驶和停车时候对空间要求的更高，但是也带来了第三排乘客的绝对舒适。我目前肯定不是 L9 的这个受众用户，因为我日常就一个人开车嘛，后面五个座位空着那就是浪费了，所以我不会考虑这辆车。但是我相信会有很多家庭他们会考虑这辆车。至于之前讨论度特别多的那个宣传话语叫500万以内最好的 SUV， 就我自己压根也没开过几辆 SUV， 所以这个我也无从对比。但是我相信当你拥有45万预算或者有50万预算去横向对比车的时候，每一个用户他们都很精明，大家最终看销量就好，因为所有用户最终都是用脚投票的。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我是朱文泽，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哎呀，累死我了，拍车果然好累啊。